台湾的烘焙业市场竞争大，继日本生吐司在台湾掀起热潮之后，现在改换韩国爆红的纸巾吐司也旋风登台了。不过仔细观察，这些从日本或者是韩国来台湾的吐司，他们走的都是高端路线，一份最高甚至要价超过300元，是一般吐司的3到4倍。不过业者认为，在产品精致化跟差异化之下，还是有机会创造百万业绩。的正方外形，表皮烤到呈现焦糖色泽，但可别眨眼，因为惊喜在这里。一层层饼皮小心翼翼撕开，柔软面包薄到透光，就像是抽纸巾一般，让人直呼有够疗愈。风靡韩国的纸巾吐司旋风登台，没有吃过像这样子的吐司，对，然后它刚好有搭配果酱，蛮有乐趣的，然后也会想要一直挑战看看。除了独特比例与烘焙手法外，师傅还得细心呵护近一天的时间，才让每片吐司一撕开充满绵密。不过说到同样在台掀起热潮的，还有它，全程不加入一滴牛奶、一颗鸡蛋，日本生吐司一口吃下弹牙甘甜。不过看看这些在台红遍天的吐司，价格都不平价，台式吐司的3到4倍，像生吐司各大品牌一条最便宜130元起，一片可以来到近100元价，纸巾吐司一路甚至得超过300元。我们觉得最重要可以让消费者接受的就是产品本身的品质，那么也就是呢它的美味，还有就是它在运用的这个原物料上是不是非常的精致讲究。预估呢在这个档期可以有数百万的这个业绩。烘焙业市场竞争大，看准台湾人喜爱求新求变，高端吐司要靠精致差异化，抢攻每年高达600亿产值的烘焙商机。记者傅义文，有彩能台北采访报道。